科文化公园站附近，莫斯科博物馆。改天我们过去转一转，有一个好几个房子，应该是在那边。它的边上是这个俄斯金日，也是一个很有名的西安名。在俄罗斯今日的这个对面有一个非常非常漂亮的一个楼，这个楼是1817年建的。1817年是这个就是沙俄时期的一个参议员叫伊万·阿列克谢耶维奇·加加林。然后1937年的时候呢，这个楼呢重新建了一次。重新建了一次之后呢，是这个就是一直到了1931年的时候，这个加加林去世了，然后他的妻子呢其实还是在这个地方住的。他妻子呢是那个剧院的一个演员。现在呢这个房子呢是就是对外经贸银行拜拜拜啊，他针对这个公司账户的这么一个点儿，现在就被银行收编了，国有银行收编了。据说呢里面是非常非常漂亮，因为我们拍摄可能这个银行可能都不会让我们拍摄，就是拜拜拜银行。刚才进去瞅了一眼，因为这个银行呢它是对公的一个银行，就是个人业务它不办事，所以一进门就安保，然后那个问干什么，没办法拍摄。这个楼还比较大，后面还有一部分。离刚才那个拜拜拜那个楼不远，这儿有一座。这个楼写的是教授俱乐部，因为这站是叫文化公园，所以跟文化相关的一些东西比较多。然后前面的这个Shortnaya Balada，俄联邦的一个跟这个会计有关的这么一个机构。